疑似舰载反舰导弹亮剑，055将变身战略防空舰，一举打破美军的心理优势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前少。中国海军列装的055万吨大驱被认为是在整体设计上领先美国的驱逐舰。为什么不能说全面领先呢？关键是美国的部分宙斯盾舰在导弹武器配置上有优势，特别是标准3导弹的反导能力。美军因为有移动部署的标准3导弹，可以让反导网逼近敌对国家的近海，并在弹道导弹上升阶段实施有效拦截。这在核战略层面上是一个巨大的优势。在驱逐舰上配备防空和反导武器系统，无论是拦截敌方的弹道导弹，还是克制对手的潜射巡航导弹都非常重要。标准3导弹所拥有的动能拦截技术门槛也非常高，可不是谁想有就能有的。到目前为止，掌握其核心技术并拥有相关武器的国家，也就是美国和中国。但我们过去装备的配有动能拦截弹头的反导武器系统，主要是陆基型的，还缺少相应的海基反弹道导弹能力。不过美国人可能马上就骄傲不起来了，因为中国不但用陆基型反导导弹实现了6发连射连中，证明其技术成熟度已经超过了美国。而一旦这项技术搬到军舰上，就意味着我们的海基反导能力也将赶上甚至超过美国。近日，昌海铸舰官方公众号发布的一张照片又刺激到了美国人的神经。因为从中国海军毕升号试验舰上射出的导弹外形有点怪，一枚个头硕大的导弹腾空而起，看上去不是海红旗9，也不是鹰击18，更不是鹰击21。一款新导弹就这样被公开了。如果仔细观察，就会发现该导弹采取冷发射方式，下部弹体非常粗，尺寸似乎比红旗9B 防空导弹要大上不少。如果类比一下的话，它与上个月中部战区在宣传片中曝光的拱卫京畿反导导弹比较相似，是一款大型的反导武器。也有推测说，该型导弹可能是未公开展示了红旗19或红旗26的海基版，即一种新型的舰载中段反导导弹。鉴于中国055和052D 驱逐舰上的垂发单元直径达到了850毫米，最大深度9米，拥有冷热通用共架发射性能，是全球个头最大的垂发系统。这就为中国在主力驱逐舰上全面部署反导导弹打下了基础。目前首批8艘055已经全部服役，再结合毕升舰公开展示反导拦截画面，说明这些万吨大驱将从防空驱逐舰逐步变身为反导战列舰。也就是说，055已经不仅仅是航母的带刀护卫了，它们还具有独立的反弹道导弹的作战能力，可以贴近对方近海执行反导作战任务。那么055具备反导能力对中国意味着什么呢？首先，这是中美战争竞争的需要。反导导弹的动能拦截技术只有中美掌握，而中美军事科技竞争不是说双方一定要打仗，而是要互相秀肌肉。只要是美国有的，中国也要有，而且要让其他被美国逼迫站队的国家看到，中国的大腿也比较粗。其次，中国发展中段反导技术也有客观需要，主要是应对来自太平洋、印度洋方向的海基潜射弹道导弹的威胁。另外，美国为了平衡中国陆基中程弹道导弹的优势，也可能在关岛和日本部署陆基弹道导弹。中国也需要发展反导技术进行克制。也就是说，中美军舰配备反导导弹，可能都针对对方的陆基中程弹道导弹，因为核大国的洲际导弹可能还不是海基反导系统能够对付得了的。但是呢，可以让中美相比于其他国家建立反导技术优势。最后，055配备反导导弹，说明中国在反导网建设上取得了巨大的进步。055万吨大驱装备反导导弹，不仅仅是动能拦截技术的进步，而是一整套反导预警拦截网络建设的完善。目前全球反导实力较强的国家是美国和俄罗斯，在俄罗斯实力衰落之后，中国将成为最具实力的新玩家。
总体而言，中国公开海基发射的反导导弹，意味着05这样的大舰具备战略价值，证明中国的反导技术已经取得了飞速发展，在反导网络建设上正在与美国形成新的平衡。如果再考虑到中国在高超音速导弹技术上的优势，美国人在东亚地区还敢嚣张吗？好，今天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